这个小孩子是过来复诊的，他这次情况好了很多。我今天给他巩固一天，贴了一下肺腧，把里面的寒气给彻底去掉。然后待脾胃功能恢复过来之后，他的咳嗽基本上就已经可以完全消失。他上次过来就诊的情况呢，就是晚上跟晨起剧烈的咳嗽，反反复复咳嗽，大概有2个多礼拜。晚上咳嗽是肺里面有寒气，然后晨起咳嗽是脾胃的问题，脾胃不和的话，早上就会引起咳嗽。因为它是肺里面寒气，所以我们要用温药把肺里面的寒气给散出去，同时把脾胃里面的积食和宿食给清掉。积食咳嗽主要是早上咳嗽，它不会单独出现，一般是受了寒导致外邪内侵，所以会形成外实内虚的一个情况。对于治疗这种咳嗽，第一步我们要把外邪给去掉，就是把代表的寒邪给它发散出去。第二步就是把脾胃调整过来，他早上就不会咳嗽了。因为这个小孩子他妈妈说不喜欢吃药，小孩子吃药吃多了，打针打多了，会对脾胃的损伤比较大，会损伤肝肾功能。所以我建议他妈妈采用的是穴位贴敷治疗、中医外治疗法，通过皮肤去吸收药物的四气五味，其实跟吃中药的效果是一样的。吃中药也是通过肠胃去吸收药里面的四气五味，然后贴敷它是通过皮肤去吸收药里面的四气五味，通过经络达到病符，然后起到一个治疗性的作用。